参与营队的小朋友专注的聆听何明瑞导演介绍摄影基本概念，学习如何操作摄影机、使用脚架、运镜，以及如何架设灯光、摄影器材，还有影像构图教学、访问技巧与后制剪辑，让小学员们完整学习如何用影像来说故事。当你们愿意去感受，愿意去关心，那你就能够从你的镜头里面去看到你所该看到的。韩天很喜欢吃豆花，然后他也热爱学习，可是我自己不是就是摄影或者是这方面的专长，所以我看到说我的朋友有曾经参加过，他的孩子有参加过就是导演动画店的学习营，我就觉得真的是太宝贵的一个机会，而且就是教导孩子感恩惜福还有回馈，这其实是很重要的一个态度，所以非常感谢就是导演还有很多志工还有很多单位有这样子的付出，让孩子有这样学习的机会。由于田野调查是拍片非常重要的前置作业，课程安排小朋友跟着实践人老师一步步走读大道城，从零开始完整体验田调过程，也到淡水河边练习照片构图，学习用照片说故事。哇哇，披萨出来啦！课程中还邀请来自金门传统工艺达人李习福老师，特地从金门带来颜料、扇子，远道而来进行漂流期体验课程。还有纸艺大师洪兴富用令人赞叹的纸艺，幻化出飞翔的蝙蝠与翼龙，让孩子惊叹连连。然后呢，学起来老师吃饭的时候有没有吃贝刀叉？活动中还邀请营队优秀的小提琴手展现琴艺，导演还当场把灯具、摄影器材搬出来示范打光和摄影技巧，让小小豆花店瞬间变成国家音乐厅演奏现场。另外还有专业的大哥哥大姐姐教小朋友如何操作录音设备，实地体验录音工作，并用自己的声音作为旁白来剪辑影片，增加小朋友的实作经验，完成属于自己的影像作品。导演的豆花店，何明瑞导演为实践与齐柏林导演生前许下你在天上飞我在地上跑的约定，透过豆花的饮食体验教学，再有影像记录学习营培育影像记录人才，以动态方式诉说在地的故事。大同区公所表示，希望借由寒假儿童影像记录学习营，展现对青少年学童的关注与承诺，让青少年学童都能培养自己的梦想与兴趣，建构人生的目标，努力实现自我。记者林希慧台北报道。导演在。